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奥利马，今天又来分享创意玩法了。之前咱们玩过推车战、冰块战、跳猫战，想了解上述玩法的可以翻以往的视频。本期就来给大家简述一下大炮战。听到大炮，应该有的小伙伴已经明白了，没错，就是最近正式服才上线的侍卫汤姆。而蜀方阵营的角色定位基本太妃，地图选择了古堡2的阁楼处。首先我们来说一下基本的玩法。正式开始之前，猫一定要把等级升到6级，并且点出3级大炮才行，否则没有气炮。如视频所示，蜀方被限定到只能在一个区域活动，然后猫方开始进行大炮的攻击。因为是3级大炮，所以一炮就能秒杀太妃，被打虚弱的太妃就往两边爬，尽量不要影响到后续猫的攻击，并且剩下的太妃只能走位或者靠技能躲避，进3被动，禁止躲在虚弱的队友后面，因为虚弱老鼠能扛炮。接着来说一下游戏规则，一共5轮，5局3胜，每一轮猫方就是一个大炮技能，总共7炮，要求一轮内炮死3个太妃就算猫本局获胜，必须是3个不一样的人，炮死重复的不算，反之7炮内蜀方存活2个，包括2个以上算蜀赢。最后来说一下这个的玩点，如果你入手了侍卫汤姆，发现自己的大炮不准，那么你可以试试这个玩法，说白了也有一点练靶子的意思，即使是老鼠也可以感受一下躲大炮，不是吗？其实这个选择的地形只是暂定的，某些地图地形可能更好，这里只是把基本的玩法构思分享给大家，剩下的就靠你们自己去发掘了。那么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如果你对这个玩法有什么想法建议的话，请在评论处提出，咱们一起来进行优化。如果喜欢看的话，别忘了关注、点赞、双击3连哟！祝你们天天开心，我们下期再见。